黄金这一周跌得非常厉害啊！今天想聊一聊黄金它为什么这么跌，聊一下它整体的一个逻辑，然后呢，主要看一下它还要跌多久啊？是不是这一波黄金的牛市见顶了？还有呢，就是讨论一下现在手上还有黄金的，是要卖呢还是不动？说到抄底这个问题呢，就是我觉得还言之过早，这个我们最后说啊。大家好，我是新月，视频内容是我个人研究的分享，不构成投资建议。我们先看一下黄金目前的一个形态其实这一周的下跌要比1月底那次要厉害。1月底的时候呢，它是一个急跌然后反弹，主要原因是短期的，就是上调了保证金，那使得市场出现了一个超卖的行情，跌下去了之后呢，很快就反弹回来了。但是这次不一样，这次是因为地缘政治引起的风险规避，所以出现了连续3天的一个下跌，而且周五收在非常低的一个位置，没有出现日内的有效反弹，并且连续跌破了100日的均线。那我们从黄金最大的 ETF GLD 上面呢，也可以看到量能的一个变化。周四的时候，经过2次下跌了之后，其实它在100日均线附近是想做一个反弹动作的，量也上来了，但是结果没有成功。周五继续放量，继续下跌，而且是收在均线以下，所以这个形态呢，要比1月份的时候难看很多。顺便再看一下白银，白银是黄金的一个杠杆体现。黄金跌的时候呢，白银会比黄金跌得更加惨一点。周五黄金跌了3点多，白银直接跌了6点多，同样是跌破了100日的一个均线，收在底部的区域。所以目前来说呢，白银的风险会比黄金大更多，大家要小心一些。那为什么会在区域冲突的情况下，黄金反而是跌了呢？那按照我们最普通的逻辑，黄金它是避险的嘛，区域冲突下面避险的黄金不是应该涨吗？为什么反而跌得那么惨啊？其实中间有一个中心思想，就是钱它到底到哪里去了？那我们很快的捋一遍这个逻辑链条。那第一步呢，就是冲突爆发，然后油价先涨起来。冲突是因为美伊的冲突，那霍尔摩斯海峡那边封锁了，不稳定，油运不出来，那国际原油价格直接暴涨，一度冲破了$107每桶。这个影响呢是非常实际的，因为有很多国家都受到波及了，像日本这些依赖进口原油的国家，供应已经跟不上了。斯里兰卡更厉害，被迫实行4天的工作制，每周都有1天完全的停工停产，对经济的影响是非常巨大的。那第二步呢，就是油价涨了之后，通胀就跟着回来了。那油是通胀里面非常大的一个板块，油贵了，物流贵，生产贵，运输全部都贵，通胀肯定要上去的。而且这种通胀不是那种需求旺盛带动的好的通胀，而是供给端被迫切断之后，造成东西贵了，买的人反而少。经济这个时候就受到压力了，这个组合就是大家最怕的滞胀，油价持续高位的话，甚至有进一步衰退的风险。那你说通胀一来，这美联储就更加不敢降息了，这个对黄金是最直接的一环影响。原本市场预期美联储是会降息的，降息预期呢高达70%，但是这个通胀风险一来美联储根本就不敢降。3月18号的会议呢，鲍威尔明确表示维持利率不变，并且暗示短期之内看不到降息的空间。那70%的降息预期直接崩到不足3%。而且这个还只是目前维持不变如果通胀进一步上升，说不定还有加息的风险。美联储这边加了，其他国家为了稳住自己的货币也会跟着加，那对全球市场的影响就更大了。而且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最近美元走强了？这次中东危机爆发的时候，其实资金都在找相对安全的地方，然后兜了一圈，发现好像也没有更好的去处，最终还是流向了美元，同时推高了美元的指数。这种局势乱的时候，发现美元还是相对于抗跌的，那资金就选择往美元这边走。同时呢，根据3月21号的数据，10年期美债的收益率也高到了4.3%。所以最终美元走强加美债收益率升高，这两者结合就使得黄金下跌了。这里要说一下黄金的一个基本逻辑就它是没有利息的资产，你持有它唯一的收益呢就是价格上涨。那现在美元在升值，美债还给你4.3%的利息，风险又非常低，你说这资金怎么做选择？这样一来呢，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就变得大很多，很多人不想在黄金上继续冒险了，资金就流出来了，黄金自然受到压力。
并且黄金的下跌呢，它还有其他的因素在结合，一个就是流动性的问题。现在不光是黄金在跌，看一看全球的市场，它都在跌，美股在跌，亚洲股市跌得更厉害，比特币也在跌。那这种情况下，很多资金就选择把流动性好的资产呢先抛掉，拿更多的现金在手上，或者去买更低风险的资产。黄金的流动性是非常好的，所以呢，它也是在被抛弃的行列之一啊。这种情况我在之前聊黄金的风险的时候也提到，当流动性收缩的时候，黄金是会跟着一起下跌的。另外一个原因呢，就是买预期卖现实，因为就是 sell into news。 黄金从今年1月开始就开始涨了，那个时候呢，是因为美元的局势已经开始紧张了，特朗普那个时候就表态说向伊朗施压了，市场可能提前就把这个冲突的事件定价进去了。那等到现在3月冲突真正爆发的时候呢，预期已经兑现了，接下来怎么办？那就获利了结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坏消息真正来的时候呢，反而就是下跌的开始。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一看这个黄金的底部到底在哪里，它还会跌多久？说实在的，真正的底部它其实挺难预测的，目前也没有看到止跌的迹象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下历史，找一找它的坐标在哪里。那我们对比2022年俄乌冲突的时候，同样呢是油价暴涨，通胀上升，黄金在22年3月的时候冲到了最高点，周线上留了一根非常长的上影线然后开始不断的下跌，中间是会有一些反弹，但整体的跌幅它持续了8个月的时间，到了10月份才出现底部形态，最大跌幅超过20%，准确的数值是21.93%。那这个止跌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呢？是通胀数据开始回落，市场重新开始压住降息，那美联储态度呢也转向，那个时候黄金才开始站稳。那如果我们按照这个框架来看的话呢，这次走势和2022年还是挺像的，所以这种因为区域冲突产生的压力，可能短时间像是1-2个月之内不太能够解决。那我们从技术面上来看黄金呢，它的 RSI 现在是43，那从指标上来看呢，它处于一个超卖的区域了。但是超卖不代表说马上反弹，超卖的东西可以继续超卖很久很久。这个不是说黄金的牛市现在就结束了，黄金它的长期的支撑还是在的。第一呢，就是说美联储降息它只是推迟，不是说直接取消了。目前利率的维持呢，是因为通胀风险回来了，但是只要通胀在油价趋于稳定之后重新的回落，或者说保持在还相对可控的水平，那经济压力积累到一定程度，降息就会重新回到议题上面。这个时候呢，美元承压，黄金会重新获得支撑。其次呢，是目前的地域冲突其实已经是个常态化了，中东、俄乌这些不确定的因素它没有消失，只是市场已经给它定价了。那这种长期的不确定性呢，会继续支撑黄金作为避险资产的一个需求。最后呢，是全球央行购买黄金的这个逻辑，确实这个方向是对的，各国央行确实是把外汇储备从美债呢往黄金方向移动，但是在目前这个情况下，就是美元走强，美债收益率也在同步上行的情况下面呢，这个趋势速度是放缓的。因为你看，当美债可以给你4%点多的低风险利率的时候，那换成黄金的紧迫性就没有这么高了，特别是对于一些投资类的资金而言。所以央行买黄金的逻辑是在的，但是这更加是一个中长期的方向，不是当下这个阶段的主要推动力。那最后再说一下，如果说现在手上有黄金，可以有些什么样的操作啊？一个呢，就是长期配置的逻辑，我们就买来保值的，比如说你每年定期买一些黄金的 ETF 啊，或者是小金条给孩子存着，那对抗一些汇率或者通胀的风险，这个就不用动了。因为买黄金本来就不是为了炒短期的差价嘛，那20%的回调对你来说那就是账面的数字，只要不卖就没有实际的损失。那我们看黄金的历史，它每一次深度回调之后呢，都会慢慢趋于稳定，并且创出新高，就是这个过程可能会有点久啊。上次2011年这次呢，它花了10多年的时间啊，所以要做好心理准备。但是它也不会说贬值的一文不值，它还总归会回来的，它的内在价值还是在的。那如果说你是在近期追高买进去的，那1月底那次震荡你没有趁着反弹减仓的话，可能
又有10%到15%的浮亏了，这个时候就可能要考虑一下，能不能接受再继续有个10%的一个回调。那如果说真的不行，可能要考虑设个止损线，就到点了就出来，不要硬扛了。因为它如果要继续下探的话，很可能会非常的猛烈。那个时候呢，我们散户很容易就是卖在最低点，比如说它跌破200日均线的时候，出现个大量急跌的这种震荡的话呢，很有可能就是最终的底部。但是这个时候你就可能因为各种原因不得不放弃你手上的仓位，这个时候伤害反而是非常巨大的。当然你也可以趁着它局部反弹的时候，然后慢慢的减仓，不用一次性全砍。那如果说你还没有买，然后等机会要进场的话呢，现在就不要着急抄底了，因为现在根本还没有出现底，这个时候波动非常大，银行系统已经开始收紧个人的黄金业务了，那部分机构呢也把黄金的保证金要求提高了，说明机构自己也觉得现在风险很大。中途你可能会看到几波小的反弹，那不一定是底可能就是下探中途喘个口气。所以你要等什么样的信号进场呢？你可以看几个外在的条件，一个呢就是说美联储重新释放了降息信号，然后油价上涨趋势明显的放缓了，通胀数据见顶回落，然后呢金价在某个区域盘整2到4周，形成明显的底部支撑，这个时候你再考虑分批的进场，会比现在要安全的非常多。黄金过去5年的年化收益率是24%，它的 ETF GLD 的长期历史收益率呢是11.85%。那经过了100%的一个上涨之后呢，黄金它回归均值的压力是客观存在的，不是说它会有一个彻底的崩盘但是我们不能说拿过去2-3年黄金这种上涨趋势预测接下来黄金的一个走势，过去3年的涨幅其实已经异常的偏高了。那黄金它本身就只是一个投资品种，不能说永远只涨不跌它不是保本的产品，它可以作为你资产配置的一个部分，用来分散我们的投资组合，但是不能指望说它一定会比其他的资产跑得快。好，如果觉得今天分析对你有帮助的话呢，可以点赞支持一下。视频下方有盈透证券的链接，这是我一直在用的券商，支持全球开户，汇率和佣金都很透明，点击一下就可以了。每次点击都是对频道的一个支持，非常感谢。那有问题的话呢，可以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